见过我家那只可爱的宠物吗？它的名字叫大白。今天是对面的坏日子，替月行道。姻缘呢，上天安排的最大嘛。我们大家立刻开始这段感情吧。我在你心里留下了一样东西。我们大家立刻开始这段感情吧，至尊宝。不可以！混蛋！我猜中了前头，可是我猜不中这结局。心还给你。输给我的话就是我的人，跟我的驴一样要盖个章。我的意中人是个盖世英雄，有一天他会踩着七色云彩来娶我。现身吧！早就知道你有问题，这不是神经病，是理想。至尊宝，你怕不怕？我只明白一件事，爱一个人是那么的痛苦。哇，跑都跑得那么帅，我真幸福。降临，朱红之月，黎明新生，月光映照着我的生命以及你的死期。燃烧的剑，燃烧的心，剑随心动。月光啊，闪爆他们！意识很犀利嘛，可惜比不过我的剑刃。剑是用来挑战强者的，曾经与我的兄长较量过吗？透骨的光辉，别在来不及的时候后悔。